好，今天要来是 Camoto。首先要感谢中港家音乐系借我这颗 Camoto 来玩，对我已经借了非常非常久，我还没还回去。对，那我们接下来会用 Fender 62 Vintage 跟 Fender Blues Junior， 再加上57跟 SSL 的 Six Channel 来做这颗破音的演示。